21号台风康瑞风力16级增强中，10月30日上午8点，在北纬19度、东经124度、台东东南560公里，中心气压930-100帕，每秒55公尺，往60公尺发展，以时速14公里的速度向西北移动，风力17级，风切时速10到20公里。未来趋势，康瑞台风在太平洋高压西侧逐渐转西北移动，并持续增强，朝向台湾台东东南400公里海域，风力从16级开始往阵风18级发展，以时速14公里的速度朝向西转北移动。各家预测数据显示，路径继续向台湾台东移动，在太平洋高压往东移动中，36小时内登陆台湾台东，风力巅峰阵风16级，必须严加防范风灾。台风康瑞到底会如何发展呢？请继续锁定竹签星看气象，气象看住千星。